Danila! Danila! What's up?那对于的警方拦查，那不但拒停啊，而且还加速逃逸啊，沿着这个丰师路，然后东关路往武关方向前进啊，啊，避于这个东市区，啊，东关路西段这个附近啊，啊，因为疑似车速过快啊，那因而撞击到安全岛啊，那、啊、违警搜查后，那本案啊，那针对这个赖险的伤势啊，那也是第一时间，然后就通知救护人员到场来做送医救护。 那全案啊，我们一切到最前来移送侦办。